来，新玩具也不是那么新啦。这一款呢，其实很早之前我就玩过了，也是这个拖了很久吧。据说微博上面说是马跑丢了啊，马不停蹄的马跑到了旋转木马上，就在那里一直转圈圈，它就下不来了。也是这款警车呢，相当于在最早的时候公布出来，应该我那个时候做完首发到现在得1年了吧。现在的大货版也终于来了，盒子的包装峰会依旧是小黄人画的这个啊，而且这里的线稿，后边的车型线稿，魔方的依旧传统式的包装。内容物方面，说明书、人物卡、信用卡的材质，而且这一回的大货版本里边是附带2个肩炮的。我记得之前我玩那个样板的时候没有肩炮啊。可以说魔方的这一款警车在人形的处理上面还是非常不错的，而且在身形上面也是属于跟魔方家的一个统一风格吧。而且之前的一些细节嘛，包括身高的对比了，应该在老视频里边我都有做过详细的展示。主要还是咱们来看一下这回大货的素质究竟如何。那么好吧，不废话了，咱们直接开始来变形。首先把它的武器配件摘掉。首先我们先来拆背包。背包后边这里有2个卡扣，把这个地方卸松，顺势把这里边的这一块面板翻折出来，然后脑袋这里往起翘一下，备用。接着从这个地方卸开这里的卡扣，肩膀头子这里整个的划开，往开拉，拉开这里，注意调整一下这个地方的板件，把轮子抠出来，抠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把脑袋旋转一下，注意要掏进来啊！掏进来以后呢，扭一下角度，藏在这里，藏在下方这个空间里啊。这个顺序不要错了。接着我们往回变胳膊，胳膊这里往回扭，然后从小臂的部分这里抠开它，再把这一片叠回去。新玩具很紧，这块打开，这块板件抠回去。然后要注意的细节是，这个手腕要转一下，旋转到什么程度呢？你就看跟这一块平行就行了，因为这里是一个偏心轴啊。比如说旋转一圈，让这一块摊平，接着往回窝，这里有一个双段的关节，往里搓动。搓动，让这一块呈现出这样的一个姿势来。密合到这一步的时候，我们把板件这一块车门的位置，这个地方一定要先折好。折完了以后，看看脑袋有没有摆正，车头这个地方完全的空出来，这个时候就可以把胳膊全部的填进去。空间填充的还是很满的，满满当当的。把它塞好，好，接着腰部扭个180度，放到这面来。我们开始一条腿一条腿的来拆。首先把2个排气筒，这里脚后跟的部位折进去，接着顺着小腿板后方这里打开这个地方的卡扣，上边一个 Z 字折叠贴起来，这块板子放下去。上面就变成现在这个样子了，下方这里再根据根部的这些板件，这些板件都是尼龙的，不用担心，很有韧性，随便的折。然后呢，根据脚底这段的关节，注意一下，从这个关节处往过折，折过来以后，把它夹心包在里边，一边就变好了。另外一条腿我们再来一遍，首先打开拆开侧方的这里的卡扣，然后 Z 字折叠。小板子放下来，接着它在人形的时候用的是这个关节，在车型变形的时候我们要折动这个关节，把它填过来，然后套合下进去，2个角合并。这个时候就来车最后的密合了，上边的盖子先给它盖起来，然后往回插，这里有一个梯形的滑扣，把车门这里锁上。上方这里的卡扣再锁上，另外一边，这里是维度的咬合啊。好，我们最后整理一下，
好了，说话间的魔方这辆警车的车型我们就变完了，其实也并不是太难吧，变形的步骤并不是很复杂，尤其注意了胳膊上面收纳的几个位置，还有它的转向关系以后，其实就是一马平川的顺序往下变就可以了。而且在人形变车型的这个过程中啊，一定要记得这个位置，先把车门的这一块解放开来，不然你手臂往回缩的时候，这个手会被这个地方没有变过去的这个三角区域卡住啊，这个梯形的区域。整体来说的车型还是比较好看的，保险杠有金属漆的涂装，车灯是用透明件压入进去的，但是车窗的部位只用了蓝色的涂漆，而没有用透明件吧。这样虽然看起来更像动画片里边的一些造型，但是如果说喜欢仿真车造型的一些朋友们，可能还是更喜欢透明件吧。两个警灯倒是用了透明件来展示啊，而且魔方的这款车型，其实我们那个时候就说了，它的这个造型方面其实有点过于的宽了。对于尼桑的这一款原车型来说，顶棚的这个地方有点过于方正，如果再稍微的往内收敛一点，收窄一点吧，让这个倒角过渡更好看一些啊，更细一些，可能就更像真车里的原先的一个样子了。不过毕竟是一个小比例吧，算是把这个车型也还原了七七八八出来。身上的这些涂装也是不错的，包括轮毂也有很细致的涂装。但是我发现它在车头的部分啊，这个白色的件貌似有一点点色差，不知道大家看得清楚没有？就是这一块发黄，中间的还有两个轮子的这两块稍微有点发白，一点点色差。那么这一款基本上的大货素质就是这个样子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